继续来看代替环岛之星观光火车，明仔载开始要来推出到米其林必比登推荐的美食。伫火车顶，就会当食到点水楼、鼎泰丰等等必比登推荐的料理。上半期的环岛的行程，3天2暝，台东自由行5300块。坐代替环岛之星的列车，沿途欣赏风景，过使伫车顶唱歌，有美景，当然嘛爱有美食。 从星期三开始，只要搭上台铁的平日观光列车，就有机会吃到米其林必比登推荐美食。可能会推出啊？对，明天开始。真的？会想尝试吗？会。大部分都自己带吃的吧。那现在他推出这米其林的美食，你会想要试试看吗？会。杭州的小笼包，我包啊伫火车顶就食得到，是讲伫袂使这个主驾列车顶，要安怎互这个美食保持伊的原汁原味，是一个挑战。 杭州小笼包也好啦，像1号粮仓也好，或者是像老河街胡椒饼，我们在考虑的事情，所以我们挑选的餐点都是它在我们的火车上面可以透过蒸汽烤箱来加热，尽量让这个风味呢不要这个有所不同。想要食到米其林必比登的料理，佮想要游览台湾上俗的行程，就是坐一天才2班的环岛之星列车，台东3天2暝自由行才5300。 上车后，甲随车人员注文，就使食到必比登的美食。另外，代替环岛列车行程，佮加开米其林，也是名人推荐的餐厅，有6条路线，就是希望吸引更较侪人坐火车游览。